欢迎来到温哥华最繁华的中心 Canada Place 加拿大广场。这里不仅是温哥华市中心 downtown 的心脏，更是整座城市的灵魂地标。为什么所有来到温哥华市中心 downtown 的人，第一站都会冲向这里？它是温哥华的门面，是通往阿拉斯加邮轮的起点，更是顶级海景的代名词。从标志性的五帆建筑到忙碌的水上飞机码头 ，Canada Place 浓缩了温哥华所有的精华。在这段视频中，我将带你近距离感受著名的五帆建筑，看巨大的邮轮如何停靠在港口，以及温哥华特有的水上飞机在内海频繁起降。如果你想体验温哥华 downtown 的都市动感与海滨宁静的完美结合，这里是绝对的第一站。阳光洒在海面上，巨大的邮轮在身边缓缓驶过，